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Thermomix TM31係一款多功能廚房機器，但有時候可能會出現一些故障，例如顯示23嘅錯誤代碼，通常係因為溫度連接器出現問題。今日我哋會一步一步教你點樣檢查同解決呢個問題。反斜線，首先確保你已經將 Thermomix 斷電，安全永遠係第一位。接住翻轉機器，揾到底部嘅螺絲，使用適合嘅工具將螺絲拆除。拆除後，輕輕打開底蓋，留意唔好損壞任何零件。反斜線，而家你就可以見到溫度連接器，檢查佢是否有明顯嘅損壞或者鬆脫。如果你發現連接器插頭鬆弛，可以試下重新插緊，確保連接穩固。如果檢查後發現連接器損壞，建議你聯絡專業維修服務。反斜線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幫你確定問題所在。如果需要維修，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無需出門。維修前會提供報價，讓你清楚知道維修費用。如果你決定進行維修，我哋會確保所有零件都係原廠正品，保障你嘅設備長期運行。反斜線，完成檢查後，將底蓋裝回去，同樣用螺絲固定好。記得測試機器，確保所有功能正常，包括溫度顯示。如果問題依然存在，請不要猶豫，隨時聯絡我哋的客服，獲取更多專業建議。最後，保持 Thermomix TM31的清潔同保養，定期檢查有助於延長機器壽命。希望以上的步驟可以幫到你，讓你嘅 Thermomix 再次為你嘅廚房帶來便利。記得，任何時候你都可以聯繫我哋，獲得免費診斷同專業維修服務。你嘅滿意係我哋最大嘅心願。反斜線，希望呢段教學對你有幫助，讓你能夠輕鬆解決 Thermomix TM31的溫度連接器問題。快啲動手試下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